高温天气避光的时候呀，咱们一定要注意一个细节。走，我带你们去鸽棚看一下我们的避光。哎，等一下，我给各位们介绍一个产品啊，我想起来了。各位们啊，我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个是冰爽 VC 解暑增食抗应激3效合一。它这个里面的功效和主要成分是薄荷脑、金银花，还有就是牛磺酸。它主要是一个解暑抗热应急的一个产品。这个你们在淘宝几块钱，10多块钱你们就可以买上啊。等会儿把这个照片这个功效拍一个照片，你发到这个。我不是卖这个啊，我只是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在这个高温酷暑天气的时候呀，应该预防一下鸽子就是这个抗热应急。来，进来这个鸽棚里面啊，像来了鸽棚里面，我不知道能不能看见啊？能不能看见？能看见，能看见了。我跟你说，就是说一定要，你看啊，一定要把这个地方开了以后让进风，然后后面的窗户一定要开的。一到了晚上8点钟天黑了以后，你看，一到了晚上8点钟天黑了以后，一定要把这前后门上面所有前后上下左右全部打开，这样的话避免闷。我跟大家说一个最主要的一个话题啊，主要是里面不要闷。你可以在里面待个10多分钟、20分钟，你自己体验一下这种感觉。是桑拿间，那种热不怕，因为它外面和里面的温度都是一样的，有可能里面似乎要高那么1、2度、2、3度，很正常。但是千万记住，不要闷，一旦闷，空气不流通了，一旦闷了以后，最容易闹毛病。闹毛病就是眼睛和肠道，这就是这2样。所以说我刚才给大家推荐的那个呢，冰爽 VC 一定要多运一运啊，这个东西也是个好产品。我没有给大家卖这个产品啊，我只是让大家提前用一下，就是说适当的用一下这个东西也是个好东西，我每年都在用，也用了好几年了。哎，大家到时候可以截个图，能不能看清楚这个？啊，到时候大家可以截个图吧啊。今天又是一个下雨天，一上午的下雨，到中午的时候赶11点多放出去，现在到12点多了，在换雨季节，让它每天出来活动1个多小时就可以了，然后就可以收拾了。哎，这收完鸽子翻点凉吧。哇呀！我一看见这下雨天，这鸽子太吵，这鸽棚太吵了。你看看这潮是反潮反起来的这个木板成了啥了？成赵州桥了，这木板其实打扫挺干净了，但是这木板看起来挺脏的。你要是老用水拖的话吧，这反潮反的就没法用。你要是不用水拖，看起来特别脏，就没法了。拌点凉吧，别说了，以后鸽友们也不能用这种木板啊。下雨天气，昨天晚上下了1晚上的雨。上午下了1上午的雨，中午的时候再出来太阳了，咱们一定要把这个肠道维护好。然后我们把这个蒜头红土粉，在这个阴雨天气一定要给鸽子维护肠道啊！我去，这个味儿挺重的啊，挺浓的这个蒜头粉。这个蒜头红土粉一般都是抗菌消炎的功效啊，维护肠道就是各种菌。下雨天的时候呀，比如说像这些霉菌、大肠杆菌、沙门氏菌、葡萄球菌，这个各类菌，它都能有抑制杀灭的作用。这个是天然的一种菌，所以说在换雨期，这个东西也不烧毛啥的。在换雨期，尤其是这种阴雨天气的时候，给鸽子拌这个，对维护肠道有特别好的功效。这还是我们的那些分台的特别好啊。现在我们给上点矿石，把刚才拌好的那个粮，拿进来给鸽子吃，应该是不怎么爱吃，咱们试试吧。第一次喂那个红土大蒜粉，把这个拌好的这个，这个蒜土味还特别重，来喂吧，应该鸽子不怎么爱吃。第一次，饿了以后它什么也吃，哎呀还行，稍微，呀这鸽子食欲上来了，这2天你能感觉到啊。如果说它食欲没有上来的话，它就不会这么大蒜红土粉都这么吃。第一次喂这才，由于喂鸽子的时间太长，拍摄先到这里啊。咱们不管怎么样喂鸽子，一定要人鸽合一，跟着鸽子的感觉走，它的运动量、吃食量都要成正比啊。还有就是说，鸽子在长毛期、退毛期，喂什么粮食、营养粮或者是清淡粮食，咱们一定要掌握。就比如说今天天气不是太好，昨天到今天一直在下雨，咱们一定要维护鸽子的肠道。不能让鸽子肠道有应激反应，呈现这个水便、软便、黏便，所以说咱们一定要喂好，咱们一定要注意好这个肠道，维护好肠道。天天的下雨真的是无语，偶尔的下雨对鸽子根本没有多大的影响，就怕的是天天连绵下雨、连阴雨。来，进来看一下鸽子，雨停了，这就让鸽子出来在外面透透气啊。在这里我想跟大家聊2句啊，就是说在下雨、连雨、梅雨季节的时候呀，大家最注重的就是肠道和粪便。
粪便在这个时候一般都会容易出现那个粘便、水便，哎，粪便都多少带点那个软，这很正常啊。我记得像前几年的时候，我经常用那个，一到下雨季节，别的也不会用，没啥用的啊，就会用点什么是中药粉啦，那个是什么活菌啦，这活菌那活菌的，就给鸽子印一印啊。现在的话也不会这么做了啊。像现在的话，我根据这么多年的经验，我一到这个梅雨连续下雨的这个季节，我一般都会去注意一些去霉菌，就是说霉菌之类的，用一些牛至油，还有万能液，这都是我这几年经常用的一些产品啊。等雨季停了以后，用那个念珠菌的药啊，这都是一些流程啊。这就是我们现在这个鸽子换羽毛的情况啊。大概的最快的也就是退到这个覆盖羽，第二批的新来的小鸽子吧，基本上都还在这个刚开始大量的掉毛，是这么个情况。还有一个就是说，像我们昨天是30多度，今天就马上是20多度，在这个高温和低温交替的季节，大家还得注意一下，就是呼吸道的情况啊。我们一般像这种这温度稍微变化特别巨大的时候，我们不往出放鸽子，因为鸽子在高温天气和冷空气的时候出去飞的时候，容易造成这个呼吸道的痉挛，这样的话容易引起那个红鼻头、黑鼻头、张鼻头、流鼻涕，还有单眼伤风之类的这些呼吸道的毛病。所以说，在这个梅雨季节、夏天的时候，一般都预防一下这个呼吸道、肠道，这是咱们必须要预防的2道啊。闭光20天以后，鸽子是什么样的一个状态？退毛。哎，朋友们，我看一下啊，现在就是我们现在闭光20天左右的鸽子，大家能不能看见这个是鱼粉，这个是粪便，咱们打到起源啊，但主要是看这个鱼粉、鱼管，能不能看见？这个鱼管它长出来的时候，它是需要蛋白质和钙的，在这个时候呀，我们一定要把那个钙和微量元素以及蛋白质及时的补充上，因为它这2天是闭光20天之后，它是第一茬毛掉下去以后长第一茬毛，所以说它们在长毛的时候过程中，咱们一定要把那个微量元素钙及时的补充好啊。闭光到了这20天左右了吧，我们给鸽子拌了点这个磷钙矿物质，还有就是微量元素，加快鸽子的换羽速度，来促进新陈代谢。主要是还加了点带壳的这个红花籽和油葵，还有就是那个油菜籽，另外又多添了一点豆子蛋白质，补充蛋白质，拌上点这个粮，促进鸽子的新陈代谢。好嘞，就开始喂吧，食欲还是可以的。来，你近距离拉近距离看一下闭光20天鸽子的这个效果，基本上快的已经覆盖羽已经下来了。快点的覆盖羽已经下来了，这剩下的就是咱们那一批上一批那个小的，那个50-60羽那个小的才开始正式的倒毛啊。现在就是说营养必须得供上，也看刚才大家也看到那个槽盘里面的那个羽粉了，相当的多，这就是大量的长羽毛的过程中，食欲还是可以。它在大量长羽毛的过程中，它的食量和食欲都是特别的大。这几天都是食量食欲特别的大，每天平均都在30克左右的粮，就是我们这个换羽粮都在30克左右。各位们，由于拍摄短视频的时间太过于长，我们先拍到这里。在这个换羽期，还是那句话，要把这个微量元素、矿物质，还有就是蛋白质，咱们补充好的情况下，也得注意上火啊。所以说，我们营养给急的情况下，也得注意给鸽子下火，还得注意肠道各方面吧。就是说喂鸽子还得跟着感觉走，鸽子食量大的时候，咱们就补营养；如果说鸽子退食的时候，咱们就给鸽子下火，注意肠道。